我就觉得这个东西吧，人工饲养的，它没有机会飞，对不对？它没有机会飞，它从出生是不是到死亡好像都飞不了多远，只要是给人手里边，它都飞不了多远。有的甚至减羽，它这辈子它都没飞过。我那个第一个台柱子买的时候就被减羽了，到现在它也飞不明白，对不对？从小它就没飞过，到现在它都飞不明白。就这绕身飞，就是飞不好，那你能有啥招啊？这个从断奶的时候会飞的时候，我就天天让它飞，啊，飞的也嘎嘎的。那你得让它飞呀，要不给它长膀干呀，对不对？长翅膀没用啊。走，掉头。